找到很多老相片吼，不知道大家认出来无吼？这就是我阿嬷吼，叫小弟阿弟甲弟弟甲吼，伊叫小弟胎吼，阿阮阿公叫小峰哦，就是遮拢是遮河尾人。后尾特别感谢，就是我爸爸因为细汉阿伫台南吼，阿伊出世的时阿都无老母，阿上来彰化。基督教白衣啊，甲饲啊，了就是咱河尾的小家吼，甲饲予大汉。所以我为细汉每一冬的过年时间，哦，阮阿嬷拢会甲阮带转来河尾，啊，才甲亲戚朋友会当做伙熟识，会当斗阵。啊，对我来讲，河尾嘛是另外一个故乡。啊，今有机会，虽然选举期间足无闲的，吼，啊，小等下爱去挂别位，啊，但是有秀宝吼特别安排。今无带我去鹿港，讲一定要带我来河尾啦，吼！啊，阮爸爸啊，人生当中嘛有机会去到美国留学，摕着博士，转来台湾服务，啊，洗我出来，后尾做台湾甲美国啊，这个外交关系啊，的一个桥梁。哦，总是啊，这一世人的安排，就是要为台湾承担搁较侪的责任。副总统候选人萧美琴以及立委陈秀宝两个人站上了战车来扫街，经过市场小巷，不少支持者都高举着加油棒或在纸板上写字来欢迎萧美琴回和美的老家。而负责维安任务的特勤人员也不敢大意，不管是后方或者是两侧，沿途随行，眼观四面，随时要来紧盯整个扫街的安危。民众高举欢迎的看板和美战猫美琴回家。那么萧美琴结束扫街的行程之后，立刻是前往萧府王爷庙来参香致意。而她今天的行程，除了要拉抬陈秀宝的身世之外，紧接着还会陪同立委黄秀芳车队扫街，以及出席陈素月的庙口开讲活动，行程非常的紧凑。那么上午的行程呢，都集中在彰化，不过过中午之后，则会转往南投来合体民进党南投县。立委蔡培慧。